哇，我很久没有吃这个甘蔗粉了，今天来吃啊！这一家是新开的，好像这个是在我们三龙镇的啊，不错，这个。脆皮的，脆皮的不？老板说是脆皮的，很久没吃过了，今天来尝一下啊！啊，不错不错。称了没有，老板？称好了没有？称好了。多少钱56。56啊，好好，看吧。有饭吃吧？有。好的。这个甘蔗上来了，准备开吃啊！今天就2个人，老板跟老板娘还在忙啊，还搞个青菜。兄弟们啊，上完了啊，一个青菜汤，还有这个是磨鸡粉啊，这个是我们灵山的特色，这个味道是可以的啊。好，开吃。